欢迎收看 KPL 最佳战队，春季赛第七周最佳战队获得者 QG Happy。做 KPL 春季赛常规赛11连胜的纪录创造者 QG Happy 短暂休整之后，面对 SC、Sweeper 与 GK 三大战队的围剿， QG Happy 一黑到底，强势续写连胜纪录，一举突破 AG 昌会在首届 KPL 创下的12连胜纪录。下面就让我们来看看最佳战队 QG Happy 的精彩表现。与 SC 的交战，开局两边互换蓝 buff，QG Happy 贸然入侵 SC 野区，付出惨痛代价。然而很快 QG Happy 就在 SC 打暴君时抓住机会抢下暴君， Cat 高渐离拿下双杀，扳回局面的 QG Happy 节奏立即起飞，不断抱团抓人推塔，将经济拉开。 QG Happy 越打越凶，多点开花将 SC 完全压制住，随后强势一波直接推进拿下比赛。自局开场， SC 五人抱团入侵 QG Happy 红 buff 野区， QG Happy 使用风筝流抢下 buff， 并且让 Cat 的貂蝉拿下一血，直接建立前期优势。随后 QG Happy 展开完美四一分推策略，经济一路遥遥领先，碾压式的拿下最终胜利。面对状态回暖的 Sweeper， QG Happy 在前期没有拿到任何优势， Sweeper 一直寻找突破，奈何 QG Happy 凭借四保一的阵容体系以及完美的团战处理，即使高地被迫依旧让 Sweeper 无法推掉水晶。26分钟， Sweeper 东皇太一闪现大招开团， QG Happy 张飞及时大招将 Sweeper 阵型彻底打乱，一波零换三， QG Happy 直接抱团反扑，团灭 Sweeper 拿下比赛。次局前期 Sweeper 打出完美运营节奏，短短7分钟 Sweeper 就将 QG Happy 的所有外塔全部击破，然而实力强劲的 QG Happy 沉稳应对，团战丝毫不落下风， Sweeper 正面对抗完全被其碾压。18分钟，双方在主宰处遭遇，东皇太一控住张飞，团战一触即发，老夫子吕布迅速大招留人， Cat 诸葛亮切入安稳输出，一举三杀直接击溃 Sweeper 拿下比赛。 QG Happy 三战全胜无人能挡，创下14连胜的全新联赛纪录，最佳战队当之无愧。好的，接下来让我们看一下 KPL 春季赛第八周的赛程安排。您可以通过王者荣耀游戏客户端和王者荣耀助手参与到比赛的竞猜，更多精彩内容尽在 KPL 王者荣耀职业联赛。以上就是 KPL 春季赛第七周最佳战队的全部内容，我是狂人，我们下周一再见。